法和，不知何许人也，隐于江陵百里州，衣食居处，亦与苦行沙门同。其老自幼见之，容色常不定，人莫能测也。或谓自出嵩皋，便游遐迩，既入荆州汶阳郡高安县之子石山，无故设所居山，俄有蛮贼闻道妻之乱，时人以为遇见蒙召，即侯景使告将于梁。法和谓南郡诸元英曰：“贫道共谭越击侯景去。”元英曰：“侯景为国立孝，诗云击之，何也？”法和曰：“正自如此。”即景渡江，法和实在清溪山。元英往问曰：“景今为城，其势云何？”双引号。法和曰：“凡人取果，一代熟食，不聊自落。谭越但待侯景熟，何劳问也？”故问之，乃曰：“亦客亦不客。”景遣将任曰：“击梁湘东王于江陵。”法和乃亦湘东起征曰：“召诸蛮弟子800人在江津。”二日便发。湘东遣胡僧又领1000余人与同行。法和登舰大笑曰：“无量兵马，江陵多神祠，人俗横所祈祷。自法和君出，无复一宴，人以为神皆从行故也。”至赤沙湖，与曰相对，法和乘轻船，不借咒，沿流而下，去约君一里乃还。魏将士曰：“辽官比龙睡不动，吾军之龙甚自踊跃，即攻之。若得待明日，当不损客主一人而破贼，然有恶处，遂纵火访于前，而逆风不变。”法和执白羽挥风，风势急反，约众皆见梁兵布于水上，于是大溃，皆投水而死。曰逃窜不知所知。法和曰：“明日5时当得，即期而未得。”人问之，法和曰：“吾前于此周水干时见一岔，与谭越等，此虽为岔，实是贼标，今何不向标下求贼也？”如其言，果于水中见曰抱岔仰头，才出鼻，遂擒之。曰言求救师目前死。法和曰：“谭越有相，必不兵死，且与王有缘，绝无他虑，王于后当得谭越利耳。”湘东果是用魏郡守，即魏为江陵，曰以兵复救，力战焉。法和既平曰：“往进见王僧便于巴陵。”魏曰：“贫道已断侯景一臂，其羹何能喂？”谭越疑急遂取，乃请还。谓湘东王曰：“侯景自然平矣，无足可虑，蜀贼将至，法和请守巫峡待之。”乃总诸军而往，清运石以填江。三日，水遂分流，横之以铁索。武陵王纪国遣蜀兵来渡，峡口势促，进退不可。王陵与法和经略，一战而舔之。君，字白帝，魏人曰：“诸葛孔明可谓名将，吾自见之。此城旁有其买弩箭足一壶许，因插表令绝之。”如其言，又常至襄阳城北大树下，画地方2尺，令弟子掘之，得一龟，长尺半，以杖扣之曰：“汝欲出不能得，以数百岁，不逢我者，岂见天日乎？”未受三龟，龟乃入草。出，巴叠山多恶疾人，法和为采药疗之，不过3伏皆差，即求为弟子。山中毒虫猛兽，法和受其境界，不复世事，所博江湖，
必于封册解表，云此处放生，愚者皆无所得，财有少，或者有大风雷，传人聚而放之，风雨乃定，晚虽降兵，犹尽诸君于捕，有窃为者，中夜猛兽必来欲噬之，或亡其传览，有小弟子细节舌头，来意法和，法和曰，汝何意杀蛇，因只以噬之，弟子乃见蛇头则裤裆而不落，法和使忏悔，为蛇做功德，又有人以牛噬刀，一下而头断，来意法和，法和曰，有一段头牛，就清征命书籍，若不为做功德，一月内报至，其人弗信，少日果死。法和又为人置宅涂木，以避祸求福，常谓人曰，勿系马于对，双引号，其人行过相取，门侧有对，因系马于其柱，入门中，一法和戒，走出将解之，马以避矣。梁元帝以法和为都督、颍州刺史，封江城县公。法和不称臣，其启文朱印名上，自称司徒。梁元帝为其仆射王褒曰，我未尝有意用禄为三公，而自称和也。褒曰，彼既以道术自命，容事先知。梁元帝以法和功业稍重，遂就加司徒、都督、刺史如故，不取数千人，通呼为弟子，唯以道术为化，不以法御家人，又列寺之内，不立事成木佐之法，无人领受，但以空槛月在道间，上开一孔兽前，假客店人随获多少，记其孤县，自为坎中行长之司，西方开取，调其孔目，书之于库。又法和平常言，若不出口，时有所论，则雄辩无敌，然犹待蛮阴，善为攻占据，在江夏大聚兵舰，欲袭襄阳而入武关。梁元帝时止之。法和曰，法和是求佛之人，尚不惜示范天王坐处，岂归王位，但于空王佛所与主上有香火因缘，见主人应有报至，故求缘耳，今既被疑，事业定不可改也。于是设功时，据大锤宝柄，即位举兵，法和自引入汉口，将赴江陵。梁元帝使人逆之曰，此自能破贼，但镇颍州，不须动也。法和乃还州，扼其城门，筑粗白布衫，布裤，斜襟，大绳束腰，作尾席，终日乃脱之。即闻梁元帝败灭，复取前胸扶住之，哭泣受吊。梁人入位，果见垂柄焉。法和始于百里周造寿王寺，祭驾佛殿，更结梁柱，曰，后四十许年佛法当遭雷电，此寺幽僻，可以免难。即未平荆州，公事焚尽，总管欲发取寿王佛殿，嫌其财短，乃停。后周氏灭佛法，此寺阁再沉静，故不及难。天宝六年春，清河王悦进军临江，法和举州入齐，文宣以法和为大都督十州诸军事，太尉公，西南道大行台大都督，五州诸军事，荆州刺史，安乡郡公宋立为颍州刺史，官爵如故。立帝诏为散骑常侍，仪同三司，襄州刺史，义兴县公。梁江侯田来逼江夏，其军弃城而退。法和与宋立兄弟入朝，
文宣闻其奇术，虚心相见，备三公鲁布，与城南十二里公帐以待之。法和遥见邺城，下马与步，心数未约，公计万里归程，主上虚心相待，和未作此术。法和手持香炉，步从路车，至于馆，明日引荐，给通显游落网车，浮身百人，意却通明，不称官爵，不称臣，但云金山居士。文宣宴法和及其徒属于朝阳殿，赐法和钱百万，物千段，甲第一区，田一百顷，奴婢二百人，生资食物称是，送利千段，其余一同，四十以下各有差。法和所得奴婢，尽免之，曰：各随缘去。钱帛散失，一日便尽，以官所赐宅营佛寺，自居一房，与凡人无异。三年间在位太尉，是由未知居士，无疾而告弟子死期。至时，烧香礼佛，坐绳床而终，玉器将敛，施小缩指三尺许。文宣令开棺视之，空棺而已。法和书其所居壁而图之，即剥落。有文曰：十年天子未尚可，百日天子急如火，周年天子必待坐。又曰：一母生三天，两天共五年。说者以为娄太后生三天子，自孝昭即位，至武成传位后主，共五年焉。法和在京隐，有少姬，年可二十余，自称月老，身披法服，不嫁，横随法和东西，或与其私通十有余年。今者赐气，别更他淫，有司考验病时，月老因而改世，生子数人，王林编辑王林，字子恒，会稽山阴人也，复显寺梁湘东王国常侍，林本兵家，原地居藩，林姊妹并入后庭见幸，林有此位若冠德在左右，少豪武，遂为将帅。太清二年，侯景渡江，遣临县米万石，未至都城县，乃中江沉米，清葛还荆州，稍迁岳阳内史，以军功封建宁县侯。侯景遣将宋子仙据颍州，临攻克之，秦子仙又随王僧辩破景，后拜襄州刺史。临果敬绝人，又能亲身下士，所得赏物不以入家，麾下万人，多是江淮群盗，平井之勋与杜堪俱为第一，是宠纵暴于建业，王僧便禁之不可，俱将为乱，其请诛之。林毅疑惑，令长史陆纳率部取钱赴襄州，申敬上江陵，江行魏纳等曰：吾若不返，子将安之？贤曰：请死相报，弃而别。及至，帝已下立，而廷尉青黄罗汉、太府卿张载轩御林军，陆纳等及军人并哭对使者，莫肯受命，乃报黄罗汉，杀张载，再幸深刻，魏帝所信，荆州及之如仇，故纳等因人之欲，抽长系马脚，使绕而走，长尽气绝。又栾哥被五行而斩之，梁元遣王僧便讨纳，纳等败走长沙，是时襄州未平，武陵王兵又甚盛，江陵公司恐惧，人有意图，纳起身临罪，请复本位，永为奴婢。梁元乃所临送长沙，时纳兵出方战，
卫灵志、僧便生诸楼车以示之，那等头歌俱拜，举军皆哭，曰：启王郎入城，即出，即放林入，那等乃将襄州平，仍复本位，使林据萧纪，纪平受衡州刺史，梁元性多计，以林所部甚重，又得众心，故出之岭外，又受都督、广州刺史，其有主书李英帝所任御，林告之曰：林蒙拔擢，常欲毙命以报国恩，今天下未平，千林岭外如有万一不虞，安得林立，忖官正宜林耳，林分望有限，可得与官争为帝乎？何不以林为雍州刺史，使镇武宁，林自放兵作田，为国御汉，若紧急动静相知，孰若远弃岭南，相去万里，一日有变，将欲如何？林非愿常作荆南，正以国计如此耳，因然其言，不敢起，故遂虑其众镇岭南。梁元为魏为逼，乃征林复原，除襄州刺史，林师刺长沙，知魏平江陵，以立梁王察，乃为梁元举哀，三军缟素，遣别江侯平率州师攻梁，林屯兵长沙，传檄诸方，未尽屈之计。时长沙藩王萧韶及上游诸将推林主盟，侯平虽不能渡江，平破梁军，又以林兵威不接，藩更不受指挥，林遣将讨之不克，又失老兵疲不能进，乃遣使奉表一齐，并献训相，又使献款于魏，求其妻子，亦称臣于梁。臣霸先既杀王僧辩，推立敬帝，以示中司空征，林不从命，乃大营楼建，疆图一举，林将帅各乘一舰，每行战舰以千数，以野猪为名。陈武帝遣将侯安都、周文玉等诸林，仍受梁缠。安都叹曰：我其败乎？师无名矣，逆战于转口，临城平坚于直月而挥之。秦安都、文玉其余无所漏，唯以周铁虎一人被恩斩之。所安都、文玉至林所作舰中，另一焉数坚守之，林乃移襄州军府旧郢城，带甲十万，练兵于白水浦。林寻君而言曰：可以为秦王之师矣，温太真何人哉？江南渠帅熊谭朗、周迪怀二、林前李孝钦、樊蒙与余孝请同讨之，三将军败，并为敌所求。安都、文玉等进桃还建业。初，魏克江陵之时，永嘉王庄年甫七岁，逃匿人家，后临营还乡中。魏宋东下，即晋地利，出至于齐，请纳庄魏良主。文宣遣兵援宋，仍遣兼中书令李策拜林为梁丞相、都督中外诸军、录尚书事、舍人杨阙、尤全之等积喜书将表宣劳，自林以下皆有班次。林乃遣兄子叔宝律所部十州刺史子弟副业奉庄纂粮作于颍州，庄受林侍中，使持节、大将军、中书监，改封安城郡公，其余并依其朝前命。及陈霸先即位，林乃府庄赐于如须口，其遣扬州道衡、台慕容衍率众临江，为其声援。陈遣安州刺史吴明彻江中夜上，江袭彭城，
临遣巴陵太守任忠大败之，宁彻仅以身免。临兵因东下，陈潜、司空侯安都等拒之，侯恬等以临军方胜，引军入芜湖避之。时西南风忽至，临未得天道，将直取扬州。侯恬等徐出芜湖，聂其后，彼及兵交，西南风翻为恬用，临兵放火，遂以致船者，皆反烧其船。临船舰溃乱，兵士投水死十二三，其余皆弃船上岸，为陈军所杀殆尽。初临宁左长史袁逆、御史中丞刘仲威统点兵士魏庄，及军败，逆遂降陈。仲威以庄投溧阳，临寻与庄同将邺都，孝昭帝遣临出合肥，纠集义故，更图进取。临乃善谏，分遣招募，淮南仓储皆愿戮力。陈和州刺史裴景辉，临兄您之婿也，请以私属导引其师。孝昭伟临与邢台左丞卢前率兵应付，陈营不绝，景辉拒事谢，挺身归齐。孝昭赐临喜书，令镇寿阳，其部下将帅悉听以行，乃除临骠骑大将军，开府仪同三司、扬州刺史，封会稽郡公，又增兵帐，兼给挠吹。临水陆戒严，将官信而动，属陈氏结好，于其使临更听后图。临在寿阳，与邢台尚书卢潜不协，更向是非，被召还谒，武承宏而不问，除沧州刺史，后以临位特进。侍中所居屋脊无故剥破，出赤躯数声，落地化为雪，如如而动。又有龙出于门外之地，云雾起，昼会，会臣将吴宁彻来寇，帝敕领军将军魏破虎等出援秦州，令临共魏经略。临魏所亲曰：“今太岁在东南，岁星居斗牛分，太白已高，皆立为客，我将有丧。”又魏破虎曰：“吾兵甚锐，宜长策制之，慎勿轻斗。”破虎不从，遂战，军大败。临单马突围，仅而获免，还至彭城。帝令便赴寿阳，并许诏牧，又进封临巴陵郡王。陈将吴宁彻进兵为之，堰淝水灌城，而皮景和等屯于淮西，竟不复救。宁彻昼夜攻击，城内水气转侵，人皆患肿，死病相诊。从七月至十月，城陷被直，百姓弃而从之。吴宁彻恐其为变，杀之城东北二十里。时年四十八，哭者声如雷，有一叟以酒抚来泪，尽哀，收其血，怀之而去，传首健康，悬之于世。临故立梁骠骑府仓曹参军朱阳致书陈尚书仆射徐陵，求临守曰：“妾以朝事谦茂，传骨梗之风，立运推移，表忠贞之计，故典武将灭。徐广为晋家已老，当徒以谢。马福称卫士忠臣，用能播美于前书，垂名于后世。梁固见宁公临，若宾于纣，移州就族，立功代底，孝继中朝，当离乱之臣，总方伯之任，而乃清功殉主，以身许国，时追踪于往宴。信种武于前修，而天厌良德，上司匡济，徒运包虚之念，终构长虹之省。继王业光起，鼎作有归，
于是远寄山东，寄命河北，虽清旅臣之叹，犹怀客卿之礼，感资知己，望此捐躯，致使身为九泉，投行万里，诚赴马革国死，遂其生平之志，原也抱骸，会鄙人臣之节，然身首异处，有足悲者，风树弥补，良可创焉。羊早造莫习，降薛君之土沃，和魏公之之欲，适用沾巾与昧，痛可食之言，回肠即首，切由生之面，福为圣恩薄厚，明照原发，设王经之窟，许田横之葬，羊虽除见，切亦有心，临经历受羊，颇存遗爱，增由将幼，非无余德，比肩东阁之力，冀种西原之滨，愿归比境，还修尊西，树孤坟祭柱，或非闲土，知燕丰碑世树，石流堕泪之人，禁锢旧王丸等已有论叠，仰蒙志意，不遂所陈，西连公告示，即肥川而见盈玉，孙叔云王仍勺皮而执秋甲，由此言之，亦有其力，不使寿春城下，为传报葛之人，沧州岛上独有悲田之客，昧死陈奇，福袋行县凌家齐志杰，又名彻艺术梦林求守，并为启陈主而许之，仍与开府仪同主不留韶会等持其守骸于淮南。全邑八公山侧，亦故会葬者数千人，杨等乃兼道北归，别亦迎接，寻有扬州人毛之盛等五人密送葬就达。余夜赠使五州诸军事、扬州刺史、侍中、特进、开府、路尚书事，谥曰忠武王，葬给温良车，临体貌娴雅，力发伟地，喜怒不形于色，虽无学业，而强记内敏，军府左吏千数，皆识其姓名，刑罚不滥，轻财爱士，得将卒之心，少任将帅，屡经丧乱，雅有忠义之节，虽本图不遂，业人亦以此重之，待遇甚厚，即拜为臣君所职，吴明彻欲全之，而其下将领多临故吏，争来致请，并向资给，明彻有此计之，故及于南，当时田夫野老知与不知，莫不为知虚息流气，观其诚信感悟，虽李将军之循循善诱，待吾以家焉，临时妻子长子敬在其袭王爵，武平末通直常侍，第九子衍随开皇中开府仪同三司，大业初卒于渝州刺史。一著编辑向上的箭头全文以中华书局1972年11月第一版北齐书为本校，检索自 https://ch.wikisource.org/w/index.php title 等于北齐书卷32与 audit 等于2432509，最后编辑于2024年7月5日星期五14:21语言不转换简体繁体，此页面最后编辑于2024年7月5日星期五14:21，除非另有声明，本网站内容采用 CC BY-SA 4.0 授权。隐私政策关于维基文库免责声明行为准则开发者统计 Cookie 声明使用条款桌面版。